真的很危险，也很要不得。继续来关心的是，在雪穗这边有一辆轿车疑似也是因为疲劳驾驶，结果整辆车高速冲出，跨越双白线之后转了90度打横，整辆车冲撞隧道墙壁，侧向翻滚了有3圈，翻覆在车道上。一辆黑色自小客车高速冲出，先是跨越双白线，向右转了90度打横，冲撞隧道壁，接着侧向翻滚。再看一次惊险一瞬间，车头灯在隧道壁上聚光，接着撞了上去，车身向上滑了25度角，接着弹跳翻转，1、2、3，整整3圈，小轿车才停了下来。过没多久，副驾驶自行爬出车外，驾驶先是经过一番挣扎，最后也顺利脱困，在一旁等待救援。翻来翻去哦，靠近一看，整辆轿车四轮朝天，地上全是碎裂玻璃和残骸。发生在29号清晨5点左右，宜兰雪穗北上23.5公里处的轿车翻覆意外。当时车上两人自行脱困，都是轻微外伤，但为了安全起见，救护人员还是赶紧推出担架，将他们送医治疗。还是精神不济于疲劳驾驶啊，造成了那个失控，去撞到那个隧道的那个维修步道，然后再撞到那个隧道壁，造成他整部车子翻覆。经过调查，两人都没有喝酒，初步研判很有可能是因为疲劳驾驶才会自撞翻覆。好在当时并非交通尖峰时段，才没有造成塞车回堵的情形，并且在短短1小时之内顺利清除事故现场，恢复双线通车。